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北美儿科，我是胡安。今天我们讲 pertussis， 也叫 whooping cough， 中文叫百日咳。这个病的特点是长时间的咳嗽，咳嗽持续2个星期以上，并且没有别的原因导致病人咳嗽。在咳嗽结束的时候会有一个 whooping sound， 就是一个吸气的这种声音，就咳咳咳，然后这种声音就是 whooping， 所以叫 whooping cough， 是这个百日咳的一个标志。有些病人在咳嗽结束的时候会呕吐。这个病的致病菌是 Gram-negative B. pertussis， 传染是通过人和人之间的飞沫传染。对于6个月之前还没有开始打疫苗的小孩，非常危险。Incubation 大概是1周左右，从最开始有症状到开始咳嗽后2个星期都有传染性，直到开始用抗生素5天以后才没有传染性。我们打的那个 Tdap 疫苗并不是终身型的，它打完过后最好的保护时间是头2年，5到10年以后就没有防护作用了。所以说百日咳不是只发生于儿科的一个疾病，它发生于各种年龄段。年龄大的反而容易得，因为他们的疫苗都是很多年以前打的，早就没有用了。症状对于儿科来讲，青少年得百日咳的症状会比较轻，婴儿和小孩症状会比较重。Pertussis 的第一个 stage Catarrhal stage， 症状就是一些轻微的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，有轻微的咳嗽、低烧、流鼻涕、lacrimation 流眼泪、conjunctival injection 眼睛红。Catarrhal stage 持续2个星期。第二个 stage Paroxysmal stage， Hallmark 是 paroxysmal cough， 晚上和白天都发生，伴随得有 whooping sound， 就是咳完过后的那个吸气的声音。咳得严重的会呕吐，婴儿的话会 pool feeding pool weight gain。 Paroxysmal stage 持续1到6个星期，接下来就进入第3个 stage Convalescent stage。在这个 stage 咳嗽就慢慢的好起来，可以持续几周甚至几个月。Infant 小于6个月的小孩，症状可能不典型。Catarrhal stage 会很短，可能没有 whooping sound， 会有 gagging 作呕、gasping 喘气、apnea 呼吸暂停、cyanosis 缺氧，可能会有突然性的死亡，死亡率 1%。 Diagnose test黄金诊断标准就是测 culture， 就是棉签到鼻咽部蹭一下，把分泌物蹭下来，拿到实验室去检查。Chest X-ray 可能会看到呼吸道气管变得很厚。对于婴儿和小孩 WBC 可能会有 leukocytosis 白细胞增多，特别是在 paroxysmal stage 的时候。Management 在 paroxysmal stage 的头2周的时候用药效果最好，用药首选用药 azithromycin， 就是 macrolide 类型的药。如果病人不能用 macrolide 的药，可以用 TMP SMX， 但这个只能给2个月大以后的小孩用。症状严重的要住院，住院的小孩要 isolation， 直到开始用抗生素5天以后。在家吃药的小孩也不能去学校，不能去 daycare， 直到开始吃药5天以后。Pertussis 是需要 report 给 State Health Department。 Complications 可能会有肺炎、seizure、syncope、sleep disturbance、incontinence， 就咳嗽的时候把尿给咳出来，还可能咳嗽的时候把肋骨给咳断。Rib fractures。 预防就是打疫苗，7岁以前打 Dtap， 7岁以后打 Tdap。 已经打过疫苗的人，但是又 exposure 了怎么办？又接触了患病的人。如果上一次疫苗是3年以前打的，那就要再打一次 Tdap。 对于7岁以前的小孩，如果该打的4次疫苗都还没打完，就接触了患病的人，那就赶紧把疫苗给打完。对于所有接触者，还可以用 erythromycin 作为预防。